大家好，我是北美老司机叉克刚。人无横财不富，马无夜草不肥。今天的视频呢，和这个东西呢，和刚才我说的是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们现在所处的大山之中呢，我叫一声都必须得有回声的，大家跟着我一起喊啊。大家可以体验到那种大自然的回声的吗？这真是山里的回声啊！如果我叫的再好听点，叫两声呢？为什么呢？是因为我心里太压抑了。我为什么会压抑呢？因为接下来路程呢，我真的不知道会是什么样子路啊！因为他们告诉我了，接下来呢，我差不多还有40英里。这40英里的路呢，基本上这都是算好的了。我现在是刚刚走到这种路上，至于前面什么样的路呢，我真的挺恐怖。如果大家想知道这条路在什么，大家可以在 Google Map 上搜索一下啊，就是 BC 省的Highway 31。你貌似好像叫做 Highway 31呢，但这是给那个什么呀，叫给 Logging Truck 走的，他们说是给 Logging Truck。而这趟路呢，是从 Caslo 往北一直开到什么地方呢？一直开到那个 Galena Bay， Galena Bay。然后呢，这条路为什么选择这条路走呢？这条路就真的就是这样的路。但是呢，这条路上呢，虽然是近很多，如果我们要绕一圈走的话呢，我有可能要绕出60英里甚至70英里，都一个大圈啊。因为这个呢，我不是大家可以看嘛，外面全是山，我们就是沿着山中间往过窜。如果说我们要到山的那边去嘛，反正就要绕个大山绕一圈。行了，不管怎么绕了，接下来的路程呢，小车走无所畏惧啊，等着到了我大车走的时候呢，杆儿颤。因为什么？我给大家看看我现在手机真是没信号啊，手机一点信号都没有，知道了吧？这是我们要去的地方，还有差不多38英里。而这38英里怎么走，我真的觉得有点恐怖啊。我们旁边这个湖呢，它还有名字啊，叫做 Armstrong Lake 啊。来看看吧，正好还学到了 Armstrong Lake。 大家还记得我之前说过的一句话吗？男人的三个阶段，一开始我们会哭，因为解决不了，后来我们学会了忍，因为改变不了，现在跟着我一起笑，因为无所畏惧，惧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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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走，上车。刚才我是下来看看我的车漏不漏水啊，因为我在刚才上船的时候，忽然间发现我的车下面有很多水。我们的好消息是，我们的车没漏水；我们的坏消息是，前面还有40英里的山路，具体啥样我心里没底。大家跟我一起走呗。山路照样，百米加速。减速啊，我们现在只有30公里不到，每小时。好了，加速。这样的路我们差不多要开，如果说每小时40公里的话，我们差不多要开2个小时。这种路我就不怕了，如果等一下我看到比较夸张的路的时候，我再继续给大家拍摄。好了，大家可以看到了，我只开了2英里啊。我现在的路呢就已经变窄了，不能说只能单向通过吧，对面来车的时候呢，反正是不好玩。还是那句话，虽然现在电话没信号，如果车坏了半路上，我还是那句话，无所畏惧，因为我解决问题的方法太多了，
刚哥能力绝对，你必须得够强。好了，旁边的湖光山色呢，如果大家有空的话呢，就欣赏欣赏。我现在的时速呢是60公里每小时，我不会把速度开得超过60公里的，因为现在地面它是崎岖不平的，如果我开得超过60的时候，它有可能地面会拖动我的轮胎，带我走向歧途啊。目前呢，接下来的10英里呢是会比较好走的。哇，看现在这样子啊啊，这个刚才这个路段呢就把我带上了歧途啊。那可以看到黄色的标牌了啊。它一路呢都没有出现黄色的标牌了，现在它出了一个黄色的标牌，叫做50公里每小时啊。加拿大都是以英，加拿大都是英制的啊。大家看到前面1公里，哎，就急急拐弯，人家告诉你你开50公里就好了，刚哥现在还开55呢。这时候真的上坡你看不着路，就得减速啊！你不要去相信 GPS 导航的路线是左拐右拐了，这种山路，哇塞，那你真的你啊肝颤了，我肝颤了，就不给大家关视频了，大家就跟着我一块聊天吧啊！我他妈现在真的心有点虚了，我心虚啥呢？就是说这也没啥虚的，就是感觉到孤单了，知道吧？一个人驰骋在他妈这种小道上啊，这回大家体会到了加拿大的地广人稀了吧？这段道上，我如果说我不是开着1个小时，如果说大家能从对面上看着一个车，看着一个人，那就真的很不错了。现在的时间是中午11点啊，这个时间是非常好的啊。大家想想，我们送完货还要往回开，我们是否要选择这段路线呢？到时候大家再拭目以待吧，因为我想跟大家说，如果我原路返回的话呢，我的时间会节省2个小时。如果我们走另外一条路线呢，虽然会多花2个小时时间，但是那段的路线真的风景那边独好。盯着路，你慢慢来就好了，一定要学会用余光啊，知道吧？如果说你要把这路呢，就是你担心了，这路开起来呢，真的你开不了两下，真的就是更担心受怕了。你看刚才我跟你们说两句担惊后怕的话呢，我这心呢也是提心吊胆，知道吧？啊，这怎么着怎么着，这路这么结实，随便开呗，对不对？这回了大戈壁的时候呢，这最起码没事，大不了我慢慢往出倒呗，对不对？一天倒不回去两天呗，技术在那儿摆着呢，对吧？其实山路之所以恐惧，就是我们因为看对山路，真的就是说看不着，就是对前面的路况不了解嘛，所以说这是什么？就是对未知的一种恐惧嘛，对不对？这是什么老年人的想法，可是年轻人呢，对未知他就有一种探索的欲望，他就想去那儿看看，哎，不管多危险，就跟那东北的话了，傻狍子一样，对不对？哎，危险不危险？危险，但是我还要出来摸摸头看看，这什么东西啊，过来瞧瞧，知道吧？这就是对未来的一种探知欲望。现在我感觉我就像傻狍子，因为什么？这条路的时候呢，没有一个人建议我走，说你不要走这条路，你不要走这条路，都是 not recommended。 而且我们在走这条路之前呢，你知道什么？上面还有一个牌子，上面写的啊，你带 trailer 的 RV 它都上面写的是 not recommended。 大家知道什么概念吗？哎，对了，就是因为这个地方风景太美了，
你来过来这儿旅行呢，你要想去这个湖那儿玩呢，哎，不好意思，你要带着个 trailer 来玩呢，你小心一点，我们不建议你来游玩，知道吧？但是，哎，这啥情况？路面豁然开朗了。32英里的路呢，我就开了几，我就32、38，我们就开了6英里。哎，兄弟们，现在呢，虽然说是我可以加点速啊，但是我可以跟大家说，现在这个道路极其的不平啊，我把一直在晃悠啊，我扶的就是说，虽然大家可以看到我走得很稳，但是路面是极其不平的，经常会把我往歪里带啊，左歪一下，右歪一下，所以说我现在把的是一直在左晃右晃，左晃右晃的，哇塞！我真的很恐怖啊！哎，大家虽然可以看不到这个路的平，但是我会，就是说他会把我带着从右边到左边，从左边到右边，你知道吧？啊，这种感觉挺爽，这种感觉挺爽啊！前面是弯道啊，减速，开启 engine brake， 踩脚刹车。但是他给我这种路了，那我真的就一点都没畏惧了。哎，现在这路更广阔了，哎呀！没事儿，我们等等看吧。现在路面刚刚就不需要你们陪了，外面的风景全都是树，哈哈。过一会儿我再跟大家联系，一会儿见，小伙伴们。哎呦我的妈，刚开心了没有3分钟啊，我说那边怎么会变成内陆呢，就是那里有一个小酒店，也不是小酒店吧，就是专门给这帮人玩的，所以说那段路呢就变成了水泥路，也比较好。现在我们又回到了这种孤独旅程，但是不怕。最搞笑的时候，刚才我又看到了一个牌子，上面写着啊，这 RV 啊，你就别来了。但是现在呢，我们看到呢，大家前面看到没有，尘土飞扬，就是一辆皮卡带着辆 RV 在那儿跑。我现在什么都不惧，我就惧的是限高，你知道吧？弯路再怎么转，刚哥绝对没问题。好了，废话不说说，闲言少叙，我们继续我们的路程啊。因为他前面真是荡起灰尘万千呢，我们就不跟他那么近了。荡起灰尘万千呢，致使我们这个视频拍摄的效果呢也不咋好。所以说呢，视频呢先到这里。但是不是我就不拍了呢？不是。我要看到一些完美的角度的时候，遇到一些危险的情况的时候，或者说有些特殊的情况的时候，我还会给大家呈现精彩。马上回来。哇，看我的车，这你妈荡得土了吧唧的，回去又得白洗了。你看着吗？全是土，兄弟们。完美啊！驻足这个脚步，就是为了让大家看看。这是多么漂亮的地方，你必须，我不是说了，那这旁边就是湖。这时候呢，我其实我应该把我的那个大疆啊升空一下，给大家看看这湖有多漂亮。但是我后来想想呢，这个时间呢，先把货送到了再说。哎，等我回来的路上，如果说哎，再给大家把大疆升起来，拍拍这完美安静的湖。到底有多美，我就不说了，给大家来个10秒钟的特写。好了，走吧走吧，继续赶路。啊，前面这个山道就他妈太他妈恶心了啊！我就转最大的弯啊。我这个弯就
还有24英里。这点路呢就稍微好开一点，刚才那个弯道太恐怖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叉叉刚啊。我觉得这条山路呢有必要拍一个山路的教学视频，所以说这期的视频呢我就不出现在大家的镜头了。大家想看风景看风景，想看山路看山路啊，这是真正的山路教学啊，真正的山路教学。山路教学就是一个字啊，慢慢开，兄弟们。遇到弯道的时候拐最大，拐不了的时候想想怎么样两把三把的拐。接下来的弯道呢真的很恐怖啊，我们要开22英里。我就不出现了这期视频，好吧，给大家仔细的观察观察，看看对面来车的时候怎么办，你卡车怎么办啊。这是因为他们是来玩的，我是来干活的。这当然你前面什么东西都看不着的时候，那你就减速吧。因为你过了这段弯弯之后，忽然间，哎呦，我的路在左边啊！哎，这时候我要看我的那个后轮子能不能过来。嗯，可以啊，没问题啊，后轮子可以过来啊。档位也要控制好。前面这个路呢，拐的是相当拐啊，相当拐。这种情况下的不要管他们，他们可以倒车的。他们可以倒车，我必须得让我的后轮，必须得让我的后轮过去啊！如果说我的后轮过不去，宁可让他倒车，他爱干啥干啥。像这种弯道，我永远都是要拐最大，知道了吧？哎，这时候换成5楼，往上走。哎。下来的时候小心一点，因为咱们这车是大车，但你说对面有没有车呢？对面如果再来一辆大车啊，怎么办？我告诉你啊，对面如果真来一辆大车的话，那咱们就凉拌了，真的就是凉拌了，那怎么办？没法办，凉拌呗。行了，这期视频呢，我们长一点吧，就是让大家看看整个这个山路的情况吧。有可能要拍半个小时一个小时吧，真的我觉得挺好玩的，因为外面的风景真的超美丽的，我告诉你。大家可以通过这个绿树啊，我的右手边的就是一个非常大的湖。好，前面的路况呢貌似比较笔直，我稍微开的时速快一点点。山坡你看上起来看不着路，前面不知道路况的时候，我不知道，你就只能减速啊，你必须得慢啊。如果看不着路就是一个字慢，哎，你不要想着这那。但说了，刚哥是技高人胆大，对不对？而且呢随时我会看看导航，仅做参考啊，我是不完全不按导航来开的，因为现在我的手机呢是根本没有信号的。我只是说之前下载下来，只要我按那个道路走呢，是还可以走一走。刚才呢，陆地上那个大黑块的不是石头，是鸟的尸体。我本以为呢，我少走了50英里，我可以省点油钱。结果倒好，我油钱是省下了，我这洗车钱省不下了。哎，后来想想，还是油钱比较省呀。洗个车，哎，太恐怖了，因为你洗车还得洗吹了，200块钱没了呀，100块钱、200块钱没了现在。可是你多跑60英里呢，多跑60英里的钱呢，油费呢也不过六七十块钱。但是心境不一样啊，对不对？你感受到你开那种路，能感受到这种路的孤独与恐慌吗？
对不对？永远都学不到。好，马上会到前，马上前面呢会到一个非常急的急转弯啊！我这里看的是发卡弯，上了这个坡的时候呢，向右会有个发卡弯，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个，前面。对，在道路的尽头呢，就是一个发卡弯了啊。是个下坡的发卡弯，我现在开的速度相当慢，20公里每小时，踩刹车。那前面呢就是那个发卡弯了啊，发卡弯，我们先把车打到最左。这是肯定好，刚刚好能过来的。前轮的轮胎呢，后轮的轮胎，我们这路还是很宽的。好了，后轮完全完美的过掉，没有问题。过了这个发卡弯之后呢，貌似前面这里还有一个小小的弯道。大家可以看到没有？我每次走路线的时候，压对，转左靠右，转右靠左。好了，前面是一路笔直，在这就要一路笔直了。我们不知道开多久的时候呢，还会有一个九连发卡弯啊！啊，别，什么叫九连发卡弯？对不对？还有一个发卡弯道。砂石路面的时候呢，你刹车的距离也会比其他的正常是长啊，所以说我现在的速度基本上呢，最高时速不会超过50公里每小时，最低时速就是怎么安全怎么来，10公里、20公里都是有可能。两个弯道之后呢，我们还会看到一个发卡弯，这是第一个弯道，这是第二个弯道。好了，前面减速，还是个下坡啊。通常情况下发卡弯都是在下坡了，要不然就是上坡。前面的雪山没有，很漂亮啊。我开山路基本上不看路的，因为你看路会看的内心恐惧，满脑子彷徨，用余光看不到，迫不得已我不会用眼睛定睛看，我现在两眼在看着雪山。在那个树与树的缝隙之间呢，去看了一下。很多人会想，如果说对面来车怎么办？对面来还能来辆大车吗？像是来了这种车，我不是说了，对不对？你往边里靠吧，兄弟，不用管。然后呢，我紧接着稍微慢一点，因为这种过路的时候稍微慢一点。路是肯定够宽的，
哎，对，沙它稍微靠点边就可以了，知道吧？这就是什么？刚哥就是大象，他就是蚂蚁，他得让我，对吧？我不能靠台边啊，因为靠台边，如果说那土的地基如果说松一下的话，那你想想，对不对？我为什么会选择这条路走呢？也是有原因的。第一个是路近，近50英里，最起码差不多67英里。然后紧接着第二个呢，就是我现在的车呢不是满载，是空载，只有很轻很轻的货物，所以说我选择了走这条山路。因为什么？人活着本来就没意思嘛，对不对？你不来点惊险刺激的，那生活多没激情啊！本来换成我这种老司机，如果说单纯的为了赚钱呢，我真的就会绕一圈，因为人很多人都跟我建议了。可是后来我想了，我得把这生活得分享给大家呀。YouTube 粉丝已经过10万了，我不得让大家看点看点精彩的，看点热闹的，对不对？是吧？所以说我就选择了走这条路，让大家看去吧。起来到现在还没吃饭，现在时间是11:39，喝杯咖啡压压惊。其实我这时候应该来瓶啤酒压压惊，啤酒压惊比较合适，啤酒能压住，这咖啡压不住。你问我压什么惊？哇塞，我在这路上你知道吗，都走了多长时间了，走了40分钟了，结果才走了一半，还有18英里。